于高云翔案的第五次庭审，在很多人看来都只不过是简单走了个过场而已，而要求延期审理的要求更是让很多人开始沉不住气了。这也就意味着这起案件的结束还远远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简单。不过在此期间，新证据的收集和提交也会让这起案件发生最实质性的改变，所以说下一次的庭审一定是看点多多。虽然在第五次的庭审结束之后并没有爆出更多更具有价值的消息，但就在近日，澳洲华人媒体网再次传来了重磅消息，据悉高云翔案的新证将会有重大的进展。这次的新证更是结合了重要证人出租车司机的新证词，想必可信度也是很高的。而在这次新证的细节遭到曝光之后，有网友认为这对高云翔很有利。就在7月25日，台湾媒体也再次对这起案件进行了更加详细的报道，丝毫不放过任何一个细节。而案件中很多没有被公开的细节也被广而告之。根据台湾媒体的报道，这名张姓受害人其实对高云翔一直是有很大的好感的，甚至在高云翔出现之后就表现出了很强烈的积极性。而结合这次的新证，再加上酒店外的录音，这些证据都可以充分证明张姓受害人对高云翔是存在好感的，并且与其表现出了很积极的互动，甚至是在高云翔出现之后就一直对其很主动，这跟对待王兴的态度是明显有区别的。而这些证据也可以很充分说明两人发生关系很有可能是和异性行为，而台媒对此也是提前就下了结论，这些证据都充分可以证明两人发生关系纯属是你情我愿的事情，双方都处于一个自愿的状态之下，这样就让这起案件的性质有了最大转变，从被害人的被动转化为主动。台媒更是声称在这样的情况下，高云翔能够脱罪的几率将会很大，这样的消息对高云翔案来说可能是不幸中的万幸。高云翔案似乎越来越明朗，但对于董璇来说，这样的消息无论如何都不会是个好消息，这对董璇又是一次重大的打击。免责声明文中图片引用至网络，如有版权方请联系删除。